很多小伙伴私信问我本地如何部署，有没有视频教程？粉丝有要求，那必须安排上。今天给大家分享如何本地部署及遇到的一些问题，全程干货，建议点赞收藏，反复观看。打开使用文档，找到本地部署，点击右上方切换语言，选择中文。配置最低要求 CPU 4核，内存8G。这里提醒一下，跑生产力内存要大，时序其次。CPU 要求不高 ，GPU 上不封顶。没有 GPU 的小伙伴可以查看往期视频，使用 Google Colab 或者 Kaggle。本地部署大体分4个环节：克隆下载、虚拟环境、安装依赖、运行测试。我们一步步来。首先需要安装 Git 版本控制，方便下载和更新。选择存放的目录，复制命令执行。下载链接我会放在视频详情里。安装过程全部默认即可。建议你会安装，这个肯定也没问题的。更新就执行 Git pull 非常简单。手册下载是没有 model 模型目录的，这里我本地已经有了，就先删掉刚刚下载的。这里演示需要我先删除 Web App 文件夹，接着开始第2步虚拟环境创建激活。在执行命令前，还需要打开环境配置文档，里边所有的操作都是必须的。找到虚拟环境，下载安装 Conda， 和 Git 一样，也是非常简单。唯一需要注意的是，路径不要有中文或空格。安装完成后，复制命令验证安装是否正确。鼠标移动到 Win 右键选择运行，输入 CMD， 调整一下窗口。把刚刚复制的验证命令复制到窗口里，可以看到已经有3条记录，其中 Base 是默认的，还有已经创建好的 Creator Box。后续演示我会使用 Creator Box 2为例。回到本地部署页面，复制创建虚拟环境命令，修改为 Creator Box 2，开始创建环境。这里出现选择项 ，Y 是确定 ，N 是取消，我们输入 Y 即可。环境创建成功。对比一下 Creator Box 和 Creator Box 2有什么区别？复制激活虚拟环境命令，输入 Pagelist 命令。可以看到只有3个默认包。切换激活 Creator Box， 查看一下包数量，有很多包。正常待会安装完 Creator Box 2也是这么多。切换工作目录，复制克隆下载的文件夹，输入 cd 命令，并切换到地盘。输入命令查看目录文件 ，OK， 没有问题。开始最容易出问题的第3步，安装依赖。复制命令并执行。安装报错了，不要慌，有我在。日志显示找不到 Season 包，这里使用 Conda install 方式进行下载。如果你遇到其他问题，记得把日志复制到文本私我。选择输入 Y， 安装完成，再通过 Pagelist 验证一下。OK， 没问题，继续。再次执行文档中的安装依赖命令。提示 Panini 编译失败，还是使用 Conda install 方式进行下载编译好的版本。打开项目 Requirements TXT 文件，复制 Panini 2.1.5， 需要重新下载指定版本。选择输入 Y， 安装完成。我们再通过 Pagelist 验证一下 ，OK， 没问题，继续。207个包，直接加速。如果下载很慢，尝试切换镜像源。
安装完成。验证一下 ，OK， 没问题，继续。开始执行最后一步，启动运行。正常启动并输出。到了这里，已经快成功了。复制链接到浏览器。还需要根据你使用的配音提供商安装依赖。以 Cozy Voice 为例，复制命令到窗口执行，直接加速。安装完成，重新启动。此时，我们上传一个自定义音色，来验证 Cozy Voice 是否正常。打开侧边菜单，选择音色管理，选择一个本地声音。OK， 没问题，正常识别。选择刚刚添加的音色，进行语音生成测试。灵活高效，可扩展，专属剪辑配音工具箱，释放创作潜力。OK， 也没有问题。接下来使用默认的语音音色，验证全流程是否正常。灵活、高效、可扩展，专属剪辑配音工具箱，释放创作潜力。在执行前，还需要确保第三方环境变量都已配置。具体如何申请配置，可以查看文档，都是免费的。看到这里的朋友，如果本期视频对你有帮助，请不要忘记点赞、分享、关注。后续还会分享草稿、使用技巧等内容。最后测试草稿是否正常工作。提示音正常，轨道正常。你可能没见过这些神奇的产品。删除轨道，再次执行。OK， 没有问题。本地部署完成。